Hello， 欢迎来到 Andy Show 的人气直播美味秀。Hello， 傍晚好。我要先做用那个羊肚菌先。羊肚菌，嗯、Andy 先要包那个羊肚菌先。羊肚菌酿豆腐是吗？是这样讲吗？酿羊肚菌。酿羊肚菌。没有豆腐，哪来豆腐？是咯。因为我这吼全部都是这种，全部叫酿豆腐，可是又没有豆腐，我不要讲，原来叫酿羊肚菌。这个三百克的那个肉碎啊，这个一百克的虾滑，这个尼姑肉的虾滑。尼姑肉的虾滑，我们放一百克，然后那边呢是那个猪肉碎几克哈？三百克猪肉碎。这个要用之前跟它酱揉揉一下，这个是那天做一半的剩下来的。我们把剩下那个一百克的那个虾滑，这个里面负荷量变变了，所以你们要是要买哦，买了可以直接加下去了，那里面全部调好了。那天做一半，今天又多一半。我都是三百克配一百克的虾滑，鱼滑也可以，虾滑也可以，他那边有卖章鱼滑啊、虾滑什么。章鱼滑、墨鱼滑、虾滑。这个虾滑的口感很好哦。嗯，它调好的。安迪要把它挤得一干二净。它挤下去。不要浪费呀、啊！把它挤到干干。一百克的虾滑，三百克的那个肉碎。嗯。然后我加那个盐。加点盐。加调味料。还有胡椒粉，还有麻油，麻油要放多多才香，适量哈，适量就好。放一汤匙，一汤匙的麻油，适量的盐、调味料，还有麻油哦，还有胡椒粉。嘿嘿那个是羊肚菌，那个是羊肚菌，那个药那没有龙骨什么呀？药材龙骨的，那个是药材龙骨的那个羊肚菌，那个头我把它剪了，洗清洁了，等一下把那个肉晾在那边，等下我要剪开它，不要容易晾，要不要当个洞口这样子？酿羊肚菌，要先调一下啊，给它清洁。新加坡没有这样子的虾滑哈，有啦，哪里都有，你可以去尼姑肉那边下单也可以啊。嗯，可以去那个尼姑肉那个卫生那边哈，下 order 也是可以，或者可以问看班长哦。新加坡哪里可以找得到这个虾滑？这个放那个蛋白放半粒下去啊，半粒的蛋白 ，Oh no！ 应该是不用紧啦。把那个尽量把那个蛋黄液啊拿出来就可以了。滚下去，手滑掉，滚下去。有放蛋白哦，可是刚才不小心呢，手滑啊，手滑。安迪最近保养的比较好，手滑滑的。所以呢，该不小心把那个蛋黄液一起放下去哦，所以就尽量把那个蛋黄液跟它倒出来取出来咯。好想吃哦！好想吃就动手做。啊，就想动手做啊。动手做，我先给它放进去呀。羊肚菌的价钱是会比较高一点点，因为它是那种药材的东西。现在 OK 了，现在都有培植的了，所以会价钱比较没有这样贵了。以前都是那种生香材的就比较贵。对。红萝卜，那个红萝卜末，还有那个辣椒末，还有那个青葱末啊，倒下去，给它五颜六色，比较美啊，增加颜色。美美哦。NTUC 有哈那个虾滑？应该有了。安迪秀今天要煮什么？我要用那个羊肚菌。嗯，
今天我们先酿那个羊肚菌哦，这个也是我们的新菜色，我们没有酿过的。那你没吃饭没酿过？啊？什么东西？我也不知道我们有没有酿过。因为这上次吃那个羊肚菌是好像是煲汤吗？煲汤还有奶炒呢。这样黑黑的，如果拿来酿，肯定知道了。除非我回本镇，可是我又已经很久没有回本镇了。没有啦，就上次那个药材农夫的。药材农夫的羊肚菌哦。我放火了啊。放点粘米粉。300克的肉碎，100克的虾滑，然后加点适量的那个盐呐、啊、调味料啊、胡椒粉、麻油哈，然后再放一点的那个蛋白下去，然后跟安迪呢还有把、那个、你放蛋白粉就多放一点啊，嗯、放蛋白要是有放蛋白粉就多放一点，放蛋白的话呢，你们的粘米粉呢，玉米粉就可以放多一点点了。然后颜色比较美美，像安迪这样子的话呢，你可以加一点那个红萝卜碎呀、啊，还有那个红红的那个是什么辣椒哈？辣椒末。辣椒末，那大辣椒还是小辣椒？大辣椒。大辣椒末哈，还有青葱，跟它剁碎剁碎呀、啊，就放下去，就很多颜色。那鸡蛋太多，它就比较软了。要是鸡蛋没有这样多，它就比较硬一些。大家放完好哦。安迪才刚刚开场罢了，不要怕不要怕，刚刚开场，刚开播，安迪要教大家呢这样子煲那个羊肚菌哦，嗯，所以我们的馅料呢已经调好了，现在安迪要收我们这样子煲羊肚菌，这个羊肚菌要蒸泡一下啊，蒸泡它软了，然后洗一下清洁了，然后拿来我现在跟它晾一下，自来水浸泡就可以了是吗？嗯，浸泡了。浸泡差不多半小时，它就软了。浸泡半小时哦，给它软，然后把中间剪开呢，还有它的头剪掉呢，就可以把那个馅料啊包进去的。剪掉比较容易包，要不然你很难包。不要这样包。多做几个安哥来接手啊！安迪要demo 先 ，demo 给大家看先 ，demo 几个，然后就安哥接班了。人家拿去蒸。美艳是的，今晚是我做那个直播、哦。今天是煮什么？今天要煮什么？虾仁炒饭。虾仁炒饭。等一下，然后把那个。馅料放进去。我们今天有煮虾仁炒饭，还有这个酿羊肚菌。今天我爆猪脚醋，我最近有很多人爆猪脚醋哎。对的，脚醋开胃啊。嗯。然后煮一锅可以全部人吃。是哦。然后这样。安哥接手了。安哥接手了，这样啊，好啦。包这样子哦，跟他包住，把那个馅料呢放进去里面。拿去蒸。那拿去蒸啊！这样子看的话是黑黑的哈、哦，看，这样的话就可以看得到它的馅料在里面哦。OK。但是你们的那个馅料，那没有包完的留下来，可以再包别的东西。生松也有卖哈、哦、，NDUC 有卖哦，所以你们可以去看一看啊，逛一逛啊。如果要做的话，就可以直接买了。黑色的是羊肚菌，羊肚菌不是海参。羊肚菌，羊肚菌的英文叫什么啊？师妹好像在线上是吗？羊肚菌的英文叫什么？是羊的那个什么肚子的肠还是什么啊？不是啦，这个是猪来的菇类，这个是菇类。菇类来的，因为它的那个菇的那个来，我拿一个，因为它的像那个羊的肚子，你看它，因为它的菇哦，它的长相哦，像羊的肚子，有一层一层的波浪波浪的，看得到吗？啊，这样 OK。啊，然后、哦、它的形状又像那个羊的肚子，所以叫羊肚菌，这个是菇类来的。所以你看它的身材，
它有一横一横的波浪，你看啊，像那个羊的肚子的像，所以它就叫羊肚筋。什么？英文叫什么 ？Morchella 是吗？是这样读吗？是没有放上来的哈，那个羊肚菌。OK， 我要炒那个什么先。今晚你们吃的看好吃吗？深夜客房跟我们说，比比酱你要进来哈。它脆脆的口感。今晚我拉嫦娥一起。拉嫦娥一起深夜看吧。安迪现在呢要炒那个黄瓜地蒙茶地蒙料黄瓜叫什么叫青瓜我不懂我叫黄瓜叫青瓜今晚是六妹还有嫦娥做直播啊！记得留守八点半的，深夜看房。感觉我谁是嫦娥啊？啊，你看你们八点半就知道了，慢一点关子哦。应该有些人已经知道了。他们笑的，太真的爆了，要去扮嫦娥，到时要去扮嫦娥哦。有师妹有在线上哦，Aunty Fred is here耶！尤其是炒虾米的时候哦，因为刚才Aunty有炒那个虾米啦，所以会比较有那个苍蝇。哇，今天好，我看到有两个粉丝间都有煮小醋哎。小醋比较方便，然后又快，然后整家人可以吃，好吃又开胃哦。因为猪脚醋每个人都喜欢哦，只是有的喜欢甜，有的喜欢酸，啊，有的酸度不一样。对了 ，Moral Mushroom 啊，羊肚菌，那个虾米碎呢，加去爆香了过后呢，就可以把那个黄瓜哦，跟它放下去。炒黄瓜哦，我的儿子也是不吃的，真的是哦，看到青色的都不可以。在哪里买呀、啊？羊肚菌、这个我们在那个药材农夫那边。新加坡有没有卖的话就不清楚哎。应该有啦。有没有粉丝有在新加坡买过，可以分享一下？对啦，药材店都会有卖。药材店哦，你们可以直接去药材店问看看哦，羊肚菌。要不然就去online去买羊肚菌的那个药材公司有。什么味道啊？等一下我吃了再跟你们讲。上次煲汤有没有吃羊肚菌哈、啊？有啦。有啦。那你有吃吗？我好像没有吃到啊。可是我有喝他的汤，可是好像没有吃那个羊肚菌。你是这样说，你没有吃到，很好笑。吓到我，以为是真的羊肚。不是啦，那个该吃的人可以吃。因为它的那个骨和它的形状像那个羊的那个肚，羊的肚子的那个薄囊一层一层。羊肚子哦。刚才有些粉丝看来是讲说 BB 讲说看起来好像手套的形状，可是手套哈、哦，它是属于它滑面粗面哈、哦，它的那个形会有一点点的不一样，有一点点像罢了。两个在外面继续包那个羊肚菌，晾羊肚菌。羊肚菌是属于菌类哦，像菇类这样哦。它是菇类来的啦。给红有吃过吗？给红。应该有啦，每次都会吃过。每次应该都有吃过了。
点水啊。烹炒一下呢，记得放一点水哦，给它的那个黄瓜呢比较快软。羊肚菌有益肠胃助消化，化痰什么气，然后补肾壮阳，肌补脑提神等功效。另外还有强身健体，预防感冒，增强人体免疫力。谢谢粉丝帮忙、把它的那个功效哦写出来跟大家一起分享。我们的第一道菜炒黄瓜，你们如果喜欢那个枸杞子啊，喜欢吃枸杞子啊，你们就可以放多一点那个枸杞子哦。点缀那个可以帮忙点缀那个颜色呢，也可以就是枸杞子吃多也是可以有就是补到我们的眼睛啊，补我们的视力。来 ，OK， 我们的第一道菜炒黄瓜完成。去外面啊！不要准备第二道菜啊，不需要。今晚呢、啊？今晚我也不知道讲什么故事哎、欸。你们给我一点 idea， 美艳 ，Michelle Tan，first time watching live， 应该每次是看那个重播是吗？因为有时候这个时间点呢，有一些妈妈呢，或者是在家里就是要负责煮的呢，都在这个时间大概是在煮啊，不然就是吃东西呀、啊，不然就是顾小孩呀、啊。虾仁我刚才那个跟他腌那个米酒跟盐，腌米酒跟盐，要虾仁炒饭。你不讲要用小只的呗？这个就是小只的、啊。这个小只哦，他的小只这么大。是那个呀，这个是小只。虾仁炒饭。我的月饼还没有切完呢，你们今晚要看切月饼，记得要早点进来哦。很美哦，那个月饼。放这边，要不然等一下放生。虾米你可以拿来剁，或者是拿来蒸哦，都可以的。四马路的药材店有卖哈，那个羊肚菌。本地黄瓜，本地黄瓜，安地炒的是本地黄瓜。啊！安弟秀，下次煮五指毛桃汤，这个是什么来的？五指毛桃汤。以往这个五指毛桃汤是属于药材汤还是甜品？什么是五指？知道哦。要哦，你羊肚菌记得要泡软先哦，泡大概是半个小时，给它软。然后洗一下就可以了的。这个这个热哦，一下啊。这是奶曲根的那个锅，所以要给它热锅先哦，给它冒烟。热锅，你看到很多烟吗？放这边，我等下忘记。请问八点半怎么进群啊？你可以去。你可以去 Call Home 的那个 Facebook page 那边哦。我们八点半会有直播。加热锅一下啊。热锅先。新加坡蛮多地方都有卖的哈、哦，那个药材店啊、干粮店啊、NTUC 市场、哦、都有卖哦。所以如果有粉丝想要就是学安迪煮那个酿羊肚
菌的话呢，你可以先去买材料准备哦。我们热锅差不多要好了。你当然热哦，你可以放小火，不用紧的。我先这个啊，弄这个先。这个汤很多哦，那个水我倒掉一点啊。好舍不，放一点酱油。羊肚菌也可以煲汤啊，对，我们上次有煲汤。这个虾仁呢，跟安迪还没有就是煮之前呢，还有浸泡那个什么啊，盐还有那个百米酒。对，啊、然后抓一点盐先，然后要煮的时候呢，放点酱油，抓一点火，放点那个玉米粉，还有什么酱青哈、啊。我不要习惯讲酱青，我们讲酱，你在讲生抽。枸杞子啊，枸杞子是什么啊？隔壁。哎，一粒小小粒红红的，刚才放那个。也是药材来的哦，枸杞。好多叶，马上来剪。Corgi berry， 因为应该是叫 Corgi berry。热锅了过后呢，把那个那个油多余的油呢，跟它拿上来先哦。因为我们热锅的时候要放油啊。炒鸡蛋先哈。把鸡蛋先炒炒。那边三粒蛋，今天差不多六两块。三粒蛋液，先放，等下先放进去先啊、哦。先热锅好先。来，对我一下。那你去跟我出厂就知道安迪秀要炒了，是吗？师妹讲，哈哈。八本。三粒蛋液倒下去啦 ，BB 不要啦，什么童年出道到社会结婚生子很长哦，不要啦。BB 啦，叫我讲。叫我讲，我出到社会到结婚生孩子跟老公相处。我一边煮一边看直播，很厉害哦。要小心哦，不要倒咖喱啊，要买咖喱柱啊。那天拿咖喱柱倒掉。对呀、啊、，Jasmine 啊，我觉得那个边煮一边看，好像是 BB 啊，那天。哦。我看到头放没有好来，那个咖喱柱倒鸡蛋蛋液炒一下就可以拿起来了。那个拿上来，把这些那个配料炒一下，把刚才那个我们拿起来的那个油啊再倒一点回去。配料，这些。好，先把配料哦，先炒一炒。蒜米还是姜？蒜米啊。啊？蒜米。那个全部放在煮哦。好像也有掺姜嘞，全部加下去。蒜米跟那个姜末姜米啊，这个应该不是叫姜末哈。蒜末。姜末跟蒜末。姜末跟蒜末，放下去啊，爆香先哦。羊肚菌不给应该有卖吗？药材店应该会有了，你可以去药材店找看，药材店去问看看，应该多数的药材店都会有。刚才我们的黄瓜呢是放那个那个什么啊，虾米碎，然后还有枸杞子哦。你今晚一定要做直播呀，每个在等看你。哦，这么，今天是六妹啊，不是早上的，早上还是安迪。他们也要看你，晚上也要看你。这个啊，我抓一下下去啊，给他过一下。虾仁，
爆香一下呢，然后就可以把那个虾仁哈、哦，再跟它它过油一下哈。今晚还不懂聊什么哎，那个蒜末跟姜末呢，炒到一点金黄色的时候呢，就可以把那个虾仁哦放下去。李飞，我们刚刚煮好那个炒黄瓜罢了，现在要煮炒饭哦，先把那些配料呢跟它炒起来，要炒给它香一下。安迪就这几天煮都有煮虾，变化很多煮法。因为最近有买到那个已经霸好的虾仁，所以安迪吼又有很多 idea 煮了。虾仁也是放下去炒炒一下呢，就可以拿起来了哦。这个虾仁有250克。150克。对啊。那个阿斌的那个阿斌的那个堂哥，我们家里如果很多就是很多家里人呢都喜欢吃虾，你们就可以看，你们自己可以调哦，看你们要放多放少哦。然后把那个虾仁拿起来过后呢，继续炒那个红萝卜丁。我想一下啊。Aunty Harry 你马上阿伯耶，马上一度杨祖俊的马来话叫什么？Nasi goreng， 刚刚给猫马上 Nasi goreng。等一下啊 ，Aunty 这样煮炒饭哦，家人炒饭。应该不用放了，它放在旁边吧。Jeline 还好啦，安迪没有用那个铁铲呢，用木的还 OK 嘞，可以开始呢。六妹，你回家有煮给你妈妈吃吗？没有，她妈妈煮给她吃。我每次回去，我妈妈都会跟我讲说：“哦，我已经买了什么东西，你回来我煮给你什么什么东西吃。”放盐。放调味料。放盐，放调味料。那个颜色已经是很漂亮了，红、青、橙、白，底下有黄。今天我们煮虾仁炒饭，还有酿羊肚菌，然后刚才一个炒黄瓜，虾米炒黄瓜已经炒好了，现在在炒这饭哦，把刚才我们的那个鸡蛋呢，跟它倒下去哦。第二，在开炒鸡蛋的时候呢，不用把那个鸡蛋炒到太熟哦，因为你看我们还要放进去那个炒饭里面呢，再继续一起就是跟饭呢一起混色一起炒。放进去啊，然后把刚才我们的那个虾仁呢也一起倒下去咯。250克的虾仁有没有30只啊？刚刚好，刚好30只。我剩一人5只啊。250克的虾仁，我们一个人吃5只，然后我们舀饭的时候也舀，一人拿5只。6个人30次。来来来，播放蛋炒饭的歌曲，有蛋炒饭这个歌咩？有吗？我不知道哦。
放点酱油啊，放点那个酱油，新加坡应该是叫酱青。羊肚菌是一种菌类来的哦。炒饭，炒饭放虾，师妹可以吃，不过是我们帮她吃。老人不要啦，今晚我们聊夜景就好了。看安迪炒那个虾仁炒饭。安迪看起来有点像我们外面那种扬州炒饭哦，只是没有放那个叉烧。它的颜色啊也是差不多这样子。那个好夹嘞。有吗？我好像有吃过放虾哦，每一个煮炒饭都不一样啊。你带我去吃，那两口早上就是这样子，差不多呀。差不多了。Jessica是男女人啊。好了吗？Today, Auntie Jo cook fried rice, 还有什么 fried cucumber, 还有羊肚菌，羊肚菌 Morena, 还有那个要炸，还有那个 fried nugget 咯，82年的米饭，炒好了过后呢，再放一点那个胡椒粉哦 ，Auntie 是熄火的。熄火了，然后继续还有那个余温啊，然后继续再可以跟它翻炒一下。安弟修，请问新的锅要怎样开？什么锅？你是什么锅先？给我很多 idea， BB 跟 Doreen， 我想看一下先哦。最近我们是有在卖这新的那个地方啦，我看等下晚上看这样子哦，我安排一下。在前面有没有看到？你有提醒我。在前面你都会看到。在前面你有看到没？是咯。跳回来没有看到？我视力眼睛还没有看到，怎么办？那个虫在前面还没有看到，我就奇怪这么少一个颜色。炒饭有我嘿，我们用那个拉锅妹的那个锅、哦、来装这些饭，我们没有用82年，82年应该装不下。OK， 应该装到姐姐。一座山，青色是葱来的，青葱，还有青辣椒。抓虾上来，快点放在上面。
两个字，一个人吃五次。决定，我还是觉得我回去吼，我妈妈煮比较好，因为吼每个人吃的口味不一样哦。我妈妈有时煮到跟我讲很难煮啊，煮这个汤这个又喝那个又喝。来，我们今天的第一新菜色虾仁炒饭完成。这个是我们的第二道，我们刚才第一道呢是那个炒黄瓜，虾米炒黄瓜。要整那个羊肚菌，羊肚菌，那个已经帮我们把那个羊肚菌呢已经包好了，所以等下我们要把那个羊肚菌呢拿来蒸。Andy， 这个是什么锅 ？Karen， 你指的是哪一个锅？刚才黑色是辣锅面，然后这个也是辣锅面。刚才那个什么，他们讲有那个锅黑，那个整个锅黑也是辣锅面，通通都是辣锅面，所以不会乱。水啊，给它沸腾先，然后就可以把那个羊肚菌呢放下去了。You eat fried rice, I help you eat from。咩？你给的？要啦。咱们炒饭哦。炒到那个颜色很漂亮哦！哇哦，羊肚菌已经包好了，然后再去蒸。外面看上去哦是有点好像那种，不知道怎么形容呢。的饭全部都是隔夜饭吗？对，炒饭好像都是要用隔夜饭比较好，隔夜饭比较好炒。为什么、啊？剩的就收在冰箱收久了，就收几天了，就会有一点一点收来就多了。我们这里一包炒饭、哦、如果像安迪这样的炒饭一包哈、哦，应该现在都要六七块，应该要七块啊，六块应该找不到。可能也是要看地方啦。这个炒，这个炸那个？那个。那天吃了不够，今天就炸。那天没够吃，今天又煮。那滚一下，来放下去啊。再一包给我们，够了，好吃哦。班长，你叫我做么 ？What is the brown color 啊？那个是羊肚菌。羊肚菌的英文叫什么啊 ？Morena， 是这样读啊？余澄清的蛋炒饭啊，这个是 Mr. Boy 的 favorite 哦，他一个应该可以吃六片。我们的第三跟第四道菜应该不用蒸很久，可能十分钟那个菇就熟了。这个是要给菇熟，给菇熟，然后煮一点脂肪上去哦。什么字？等到它蒸了，应该有熟度了。哦。要拿来蒸的是羊肚菌哦，然后里面有肉碎啊、虾那个什么虾滑啊来包。
这里有17片那个梅艳帮忙分了。Mozzarella 是这样读吗？哪里买的那个？那个伊比的。伊比的。英文名像 Michelle 啊。它跟那个 Michelle 的那个字也差几个字罢了。还有那个杨祖俊的英文名跟 Michelle 的名字哈、哦，差几个字罢了。嗯。啊，地秀是不是有整 set 拉勾妹的锅跟那些那个全部的那个锅？他贵了。安迪有蛮多个啦，可是应该没有到整 set 都有啦。因为他的尺寸不一样，我下去啊。水滚了过后呢，就可以把那个羊肚菌哦放下去哦，蒸大概一个是十分钟，主要是给它的那个羊肚菌呢给它熟。Where can buy Evie？ 有谁可以把 Evie 的 link 放上来吗？哎 ，Evie 其实也是有很多那些 hypermarket 都有卖耶。有，去那个 shopping 啊，大货店都现在都有多。请问那盘像腊肠的是什么？哪里？那个是羊肚菌。腊肠是什么颜色？腊肠可能那种有点黑的那种是吧？可以在如果在马来西亚的话呢，在。除了 AM Mall、AM Big NSK 都有得买到之外呢，应该还是有蛮多，就是外面的一些小杂货店可能也是有，或者是你可以去那个 EB 的那个 website 吧，好像刚才我看到有人放上来了，可以去他的那个 website 哦，去看一下，就是它里面它还有什么其他的东西啊，是适合你们吃的啊。好了，那就很快的，炸到金黄色，金黄色哦就可以了。泥土菌是什么？有泥土菌这个东西啊 ？Irene， 泥土菌是什么？也是菇类吗？等一下，因为那个羊肚菌呢已经放下去那个锅里面了哈，所以等它等一下蒸好了过后呢，再给你们看它的那个样子哦。牛鸡只是应该是吃两片那个罢了，这个是那个田金喜欢的，他一个应该可以吃五六个。那个美味吗？放哦。要吃哦。肯定有吃嘛。应该有啊，通常安迪炸东西呢，他都会把那个东西炸好了，放在这样子的那个过滤网，给它的油呢滴下去下面哦，沥它的油。那个羊肚菌呢，我们是跟那个药材农夫买的哦。不过呢，有很多粉丝呢都说，有些是他送的。有很多粉丝都说，在杂货店或者是干粮店啊，都有得买得到那个羊肚菌哦。The website can deliver to Singapore. EB 有送到新加坡吗？哈。你可以去问看一下那个客服哦。
弟弟要放这个千岛酱，安迪，你留三片在那边吃，等下给我偷吃了。这个有菜的比较不好挤哦，还有菜，还有菜会塞车，要转一下。看地江这边挤那个千岛酱。眼底我也没有白色的啊，放一点白色比较好看，因为它橙色吼，它跟那个哪个颜色很像。你试试看。嗯。因为它有菜在里面，它会卡卡住，它有菜会卡。安迪 ，Irene 要跟你讲哦，他的老鲜肉明天在格朗巴达要驾车回来大三角了。哇，这样远啊，可以回来没？是应该是有拿信是吗？才可以跨得到走。好像现在都可以跨，跨了啊！旅行可以跨，旅行可以跨，或者是 business 吧。啊？可能做生意的啊。要不要试试哈 ？Andy, your flat is so beautiful 嘞，在哪里买的？这个盘呢、啊，在哪里买的？这个在那个烧皮那个单位那个什么的，那个叫什么的？Mid Valley 啊。Mid Valley 啊 ，Mid Valley 什么店？那个什么店啊？里面有多少店？卖那种碗盘的哈。什么独优了啊？独优，不懂。不独优啦。不独优啊。好像是不独优。安迪是在那个 Mid Valley 烧鸡哦，那边买的、哦。好像是不独优啦，忘记了。忘记了，可能是不独优，或者你们可以上网找找看一下这种盘，或者是有粉丝谁知道那个盘，或者你在哪里逛街的时候啊有看到啊，可以分享一下。哇，安迪，没有。那就是这样啊。啊，要白色。那个羊肚腱你要煮那个，要是它那个汤生的有很多最好就煮一点那个酱，打那个芡，我要打到太多，放多一点，不然你挤在那个碗，叫翔哥包。我不喜欢吃啊。没有，那啥好像还好哎。肯定酸酸好吃啊。可是瘦人可以多吃一点，要不然很胖，很容易。跨州记得要申请信哦，去那个警察局申请信。好呀，等下要吃糖粉。来，这是我们的第三道。来。好啦，今天我们的第三道菜炸那个完成啦。你如果下面放一点那个菜哦，会不会 也很好看哦？没有菜了，菜了，没有生菜。你们可以自己哦，自己去加一些菜呀、啊、之类来点缀都可以的哦。它不要会生很多水吗？我帮你们试试。莫热啊，莫热。我吃一个。你怎么那个橙色这样多了呢？剩了哈、啊，因为它塞车塞下去，我搭一下，我试吃一下。啊，第四次，好吃吗？不好吃。好吃哦。这个好、哦、啊，有下去一点水分，是，它不会柴柴。不会柴柴，最主要是不要柴柴啊，这样子才会好吃，有水分 ，juicy juicy 的是不是？什么叫 juicy？就是像好像
好像你吃那个炸鸡哈、哦，像你刚吃出来，它好像有滋这样嫩嫩这样的啊。很棒，刚刚好吃。好吃。我也想要好吃。漂亮哦，俺弟每次喜欢把东西做到漂漂亮亮的。放菜可以是哪个油？它软软，它不会才干干啊！你要下去很好，软软。嗯、我们的羊肚菌还没有好，拿去外面放。讲它还没有好，它就顶了。有剩水吗？哎，没有什么水呢。我看一下，可以咳一下，羊肚菌蒸了十分钟，一点点水，要煮水下去哦。试吃一下，看它这菇的口感。哇，好香！软吗？脆脆。脆脆呀、啊！蒸了十分钟过后。啊。你点这个比较香。安迪的脸瘦了哦。安迪把他的公斤丢给安哥了。安迪要煮一点酱料呀。煮点酱料淋在那个羊肚菌的上面。没有，那个羊肚菌不会香哦。那个是什么牌子啊 ？EP 的。好吃啊，它软软，它不会柴柴，它不会想干干啊。EP 来 ，show 你们一下啊，这个 EP 的 tempura 鸡跟那个，谁要可以跟它拍起来哦。看，就跟那个，看啊，一二三。大家放一汤匙的那个鲍鱼酱，一汤匙的鲍鱼酱哦。加一点芡。羊肚菌在蛮多的杂货店都可以买得到哦，杂货店、干粮店。很久没有看到龙哥啊，龙哥应该是明天。要开放了啊，那开放了就可以看到龙哥了。因为我们现在还在第一阶段哦，所以哦，龙哥他最多每次来的话就是打包了，然后他就回去啊。我们要做它的那个酱料哦，要淋在那个羊肚菌上面的，就是那个玉米粉噻、啊，玉米粉放一点点的那个水，勾芡。这真的没有什么水的。第一次放这个鲍鱼酱，这个鲍鱼酱放一汤匙。一汤匙放下去，然后也是有放一点水哦，然后一直跟它不断的就是搅拌，然后再把那个玉米粉呢放一点点的那个水，然后放下去勾芡哦。再打打那个。那个不忙油了。啊。十分钟过后的羊肚菌，
Cindy 很细心哦，跟他这边拍，跟他拍妹妹。杨独俊，远看好有点像那个螺，会吗？好、哦、像螺啊，我们吃那种海鲜螺啊。远看呐、啊，远看。你看到人家唱红。谢谢你们的分享。第一次看杨笃俊啊、哦。上次我们是包在汤里面，这次呢我们拿来蒸。酿杨笃俊。大哥啊！这两个大哥要不要给他调一下位置？因为我最近这样子看哦，那个那两粒很引人注目，他特别大力。红枣吗？还好哎。像哦，像黑枣。对啊，像黑枣。像黑枣。黑枣。然后呢，把那个刚才安迪勾芡的那个鲍鱼汁呢，跟它放上去。这边看到啊，那个字放下去哦，它的那个羊骨菌上面是滴啦滴啦的，闪亮闪亮的。撒一点葱。它的形状哦，有像蛮多东西的。只是它的那个颜色，看起像黑枣吗？嗯。像黑枣，我觉得有点像螺，那种挖它里面的肉来吃那种，那个什么，大概那种形状，只是它的颜色有点不一样啊，就它的形状，崩掉的就那个什么 strawberry 啊。strawberry 黑的吗？超大的 strawberry。放一点那个什么葱，那个青葱放上去点缀那个颜色。会不会熬？要熬什么呢？来三个。这样就不一样啦。来。哇哇哇！来。哇。来。来，今天的羊。今天我们的第四道菜色。新菜色酿羊肚菌完成啦！我们的菜还没去哦，在那个还有什么要拿？那个哪个要拿吗？可以啊，可以。拿一下，等一下，我放这个虾仁炒饭。菌，这个是我们酿羊肚菌，我们的新菜色，还有我们的那个。OK。来。OK， 来。安哥在后面帮我们洗那些碗啊、锅啊。来。来。好啦，今天呢，我们的新菜色都在这边呐、啊，这个虾仁炒饭，还有那个羊肚菌。OK， 接下来呢，让安迪呢做他的招牌动作。拜拜，叮叮。祝大家有个愉快的晚餐 ，Have a good dinner， OK， 拜拜。来，我们的虾仁炒饭还有羊肚菌完成。